配有 6.35 毫米话筒接口、3.5 毫米话筒接口、耳麦接口、耳塞接口、耳机接口、音乐输入接口、5伏2安供电接口、手机音频接口以及 USB 接口，可接驳各类音频设备。其中 USB 接口为数字接口，采用数字信号传输，可连接 iPhone、iPad、电脑等设备进行 K 歌直播，音质清新保真。KXRI 可通过机身按键旋钮和遥控器进行各项功能操作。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KXRI 的机身操控。KXRI 机身面板有立体声混音开关、监听音量、工作模式选择以及录音音量调节旋钮。短按立体声混音开关开启混音，侧面立体声混音显示灯亮。短按工作模式选择可切换工作模式，侧面相应工作模式显示灯亮。监听音量与录音音量均为左旋减小、右旋增大。其中音乐音量与效果音量旋钮短按还具有切换效果种类与效果时间的功能。在进行音量调节与效果选择时，显示屏会显示相关的数值。在这里需要提醒各位朋友注意的是，监听音量、录音音量、音乐音量以及效果音量的最小音量等级为0。当等级处于0时，将出现监听无声、录音无声、音乐无声或无混响的情况。KXRI 遥控器功能相比机身更为丰富，新增了手动闪避、闪避参数调节、话筒静音、电量显示、音乐静音以及12种辅助音效按键。遥控器操作简单，针对相应功能短按即可生效。其中手动闪避持续按住生效，松开取消；辅助音效短按播放，再次短按可停止播放。苹果单手机连接需要用到的设备及配件有：苹果手机、苹果数据线、话筒、耳机。首先将配套苹果数据线一端连接在 KXRI 的 USB 接口，另一端连接苹果手机 Line 接口，再将话筒连接话筒接口，耳机连接耳机接口，或直接使用耳麦连接耳麦接口。连接完成后，拨动 KXRI 电源开关，即可进行单手机 K 歌或直播。安卓单手机连接需要用到的设备及配件有：安卓手机 3.5 转 Micro B 手机音频线、话筒和耳机。首先将配套 3.5 毫米转 Micro B 手机音频线一端连接 KXRI 手机音频接口，另一端连接安卓手机耳机口，再将话筒连接话筒接口，耳机连接耳机接口，或直接使用耳麦连接耳麦接口。连接完成后，拨动 KXRI 电源开关，即可进行单手机 K 歌或直播。需要注意，如果安卓手机连接 USB 数字接口使用，请先确认手机支持 OTG 功能，并自行购买 OTG 线。在单手机连接的基础上，再将配套 3.5 度念音频线一端连接 KXRI 音乐输入接口，另一端连接伴奏手机耳机口。连接完成后，拨动 KXRI 电源开关，即可进行双手机直播。电脑连接需要用到的设备及配件有：电脑、Micro USB 线、话筒和耳机。首先将 Micro USB 线一端连接 KXRI 的 USB 接口，
另一端连接电脑的 USB 接口，再将话筒连接电容话筒接口，耳机连接耳机接口，或者直接使用耳麦连接耳麦接口。连接完成后，拨动 K2i 电源开关，即可进行电脑 K 歌直播。